大家好，我是 Magicer， 把一首我的原创作品送给你们，是我2013年的一首励志作品。2013年呢，就励志希望能够在网络上有一片自己的天地。经过了三年之久，到了2016年，我发现跟2013年没有啥太大区别。希望把这首歌能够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，一首我的原创作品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每个网络麦西都会有他的梦想，而我的梦想就是希望我的音乐和我的声音能够感染到你。六年麦西梦，六年网络情，不知道是自己不够努力，还是被现实所遗弃。这首歌送给你们。回忆曾经梦想，我回忆曾经希望，回忆曾经的纯真在音乐中起航，网络的道路说网络的残酷，网络麦西的哭，你找谁来哭诉？曾经的努力，曾经的回忆，曾经的失败都已成了过去。在这网络里说没人可怜你，拿起你的麦克风来证明自己。回忆曾经梦想有多少的希望，回忆曾经的过去有多少的努力，想起曾经的努力有多少的回忆，想起现在的美好有多少的过去。想起网络的道路有希望当支柱，想起网络的道路有梦想当援助，想起网络道路里我努力的自己，想起网络道路里有多少的泪滴，在这网络里必须靠自己。感谢下面朋友把欢呼送给你，永远不忘记，永远不放弃，永远都要记得支持你的兄弟。回忆曾经的道路是多么的无助，回忆曾经的道路有多么辛和苦，想想现在的辉煌也曾经而努力，想想现在的霸气也曾经没放弃。在这网络里有梦想和回忆，拿起你的麦克风要努力自己。记住你的梦想，我记住你的希望，记住你的音乐和想要的疯狂。所有的梦想，所有的希望，都注定要演绎网络的美丽。说希望不放弃，我梦想不忘记，注定要实现自己的努力。网络的辉煌，网络的疯狂，网络里有着希望和梦想。不要再等待，不要再徘徊，加快你的脚步去行动起来。网络世界里只有我和你，想起曾经的过去都未曾忘记，未曾忘记的希望，未曾忘记的梦想，未曾忘记所有兄弟为我鼓掌。曾经的梦想，曾经的回忆，现在要大声说句感谢兄弟。可儿在这里感谢你鼓掌，感谢你们让我的希望释放。梦想已点燃，希望已释放，势必要当上网络的帝王。曾经的无助，曾经的辛苦，势必要当上网络的霸主。每个网络麦西的背后都会拥有自己的故事，这条路不知道我还能走多久，但是我一定会坚持努力，不会放弃。这首歌《希望之音》送给你们，喜欢的话希望你们能够点赞、转发、加评论，感谢你们的支持啊！送给所有有梦想的朋友。